为什么要带这个？我知道，今天爸爸要骑脚踏车。没有，我们要去打球。谢谢。爸爸，该不会骑妈妈的车子吧？对啊。我们好幸运哦。那你可以看那边。哦，我这边。我不要，我不要拍我的。你去旁边。你去旁边。我们要去澎湖了，我们要去坐捷运了，耶！Go go go！ 好感人啊！来，阿威过来。黑色的。黑色的吗？对。Go。坐好哦。对，坐好。快点上下。好感人哦！等一下哦，人家先下来哦。好，上去。我要抓紧一点。就好啊。哎呦，要给你带吧吗？没关系，我都帮你查好了，那你所有人的资料都给我。票代号你都抄下来。我都有。好，那你给我看看。哎，他说什么？打火机要放哪里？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好。哎呀！谢谢。耶耶耶！坐吗？好，来这边，这里面，C1234。
你再上去那个啊，不要上去，不要上去，快点，我让你啊，人好接近啊，来，快点啊。 This feeling got me flying high as a bird. I may never touch the ground. It may not be my birthday, but I just want to celebrate. 好，会慢慢走哦。哇，继续点，继续点，继续点。好。哇，水。没有，还没，等一下。帅哥美女好，麻烦大家呢找到位置面朝窗口坐。啊，美女你要面朝窗口坐啊，不然人家会踩到你的脚的。来，大家先坐下来了啊。先坐下来呀，也别往窗外看，因为啊，大家看着长条珊瑚哦。那填海长条珊瑚呢？请问一下各位帅哥美女，知道它是植物还是动物啊？动物，动物。对，没有错，帅哥很厉害哦。这个珊瑚是一种无脊椎的腔肠科动物哦。那你现在看到的珊瑚礁呢？并不是珊瑚种本身哦。我们今天的这个海域很浅，大概只有2-3公尺深而已哦。所以说呢，在这个海域啊是非常适合孕育珊瑚礁的哦，日照也非常的充沛。那上来，上来，上来。好。下面会比较稳。因为你那一台车比较快。它比较贵啊，这里没有啊。徐威，连续踩快。你走，你走。会打到我吗？
哇，拍手！啊，这个好漂亮啊！啊，在旋转啊。哦，很棒哦。